传某选秀节目女导演色诱男选手。达人秀的选秀现场，视频中的这位选手名叫潇潇，他演唱的这首曲子是《月光婚礼》。据潇潇说，这是他送给他未婚妻的。但未婚妻在2011年2月遭遇新西兰地震后失踪，潇潇的演唱现场非常的感人。我叫潇潇，今年23岁，现在一家化工公司工作。我是为了我的未婚妻来到这里。她是我见过的这世界上微笑最好看的。潇潇和她在新西兰留学的未婚妻相约在今年7月的月光下举行婚礼。然而2011年2月22号的新西兰地震中，她的未婚妻失踪了，她没能来得及为未婚妻唱起为她写的月光婚礼。她失踪已经2个多月了，我希望在这里能唱一首属于我们的歌。但是最近，潇潇在自己的微博上发布了一个视频。在视频当中，潇潇透露达人秀某女导演曾色诱自己。在这场选秀的现场感人表演的背后，有着一些怎样的不可告人的秘密？潇潇说，在4月初，中国达人秀的节目组找到她，但因为她反感煽情的东西，所以拒绝参加。随后节目组不放弃，不停地劝她，并且承诺只是让她上去唱一首歌，保证不会透露他和他女友的事。潇潇说他相信他们的承诺，让步决定参加。随后到上海，据潇潇在视频中的描述，栏目组中的某位巫姓的女导演每天晚上开完会后，到了下半夜都会去潇潇的房间和他聊天，甚至还说喜欢潇潇这样的男人，说爱他，说不怕怀孕，要和潇潇在一起，只是潇潇一个人的。但潇潇说自己已有女朋友，不能答应，并且分析这个女导演这样做是因为一个导演如果做好一个节目会得到非常高的奖金。小小韩说录节目的时候节目组安排强加给他们很多煽情的台词，并且拿白纱巾蒙住眼睛唱歌也是节目组的安排。你把你的眼睛遮起来是不是想看见什么？能看见他。对于这些行为，小小说这很像一个传销组织。随后女导演色诱女选手的事件曝光，女导演给潇潇打电话质问，潇潇在视频中公布了两人电话录音。刘凯是自己让他，我怎么对你的，他怎么对你的，你怎么想的你？啊，你自己说吧，看这个选手你也看得出来，我对我的选手是怎样，他怎么对选手的，坑蒙拐骗什么都有了。你要不要这样对我？你凭什么这样对我？你算哪根葱哪根蒜？你这样对我啊你！你想毁了我是吧？好，我告诉你，你成功了，刘凯潇。什么？你怎么说成把话说成这个样子？你太伟大了你！你们领导怎么就那么伟大呢？你们领导会相信刘丽说的那些话吗？不然怎么给我打电话问我呢？我昨天晚上一晚上没睡觉，我到现在我没睡过。我恨你，我告诉你，我太恨你了。为什么走了之后你就说你不能离开你的男朋友什么的？他自杀了，你知道吗？什么？他吃安眠药啊，他吃安眠药，他自杀，你知道吗？哦，就因为。潇潇说视频中的内容是他叙述发生在自己身上的事情而已，并且希望这样的欺骗行为不要再发生了。搜狐娱乐整理报道。